朋友们，早上好啊！最近这几天天气都不好啊，都刮大风。刚才看了天气预报显示大风预警，连续3天了，一直刮风。前天、昨天、今天都在刮风。你看外面，这风还挺大的，刚才吹得我小黄车一直在摇晃。做饭都不方便啊，现在出行更不方便了。昨天晚上还挺危险的，大晚上的还在逆风骑行啊，这风是逆风的。今天刮的也是逆风，从那边吹过来的。我走的方向是从那边走的。昨天晚上我骑都骑不了，一直推。有时候那个风大一点，就感觉人都要侧翻了，很危险。所以昨天晚上天暗下来，我赶紧找到这个地方露营了，就在这个红柳沟镇这里。今天也不知道刮到什么时候，显示有大风预警。如果一直刮的话，今天可能走不了。逆风骑行骑不了又危险是吧？就在这里待着看吧。逆风的根本是寸步难行的。这几天怎么搞了？怎么这么大风？哇塞！啊？肉没有？没有肉，这真都不卖肉。干啥都没有卖肉，开门市都没有卖肉，那边要搬砖呢。跟你说。现在已经是晚上了，朋友们，天刚暗下来，今天是没法走。下午在这里睡了一下午的午觉，晃啊晃的。晚上的这个风就停了，我刚才随便出去买了点泡面了。这个镇子特别小的，也没有什么菜买。我刚才问了，连肉都没得卖，肉的是白天的时候他们摆摊卖的，所以我就随便买了点泡面啊，买一点这个火腿肠，晚上给那只狗吃吧。我吃点泡面就好了，反正有什么就吃什么是吧？这边窗户都开了，门也开了。大桶，偶尔吃一下泡面也是挺不错的。我先吃啊。那里还有一包，他应该也吃不完一包。我吃完这一盒，等下那一包我再吃一点，留点给他，再拌一点那个火腿肠进去。饿了是吧？等一下哈。这狗子真的好乖啊！下午很大风啊，我都没有绑它。那个绳子虽然绑在它身上，我都是没有绑在我小黄车的。它也不会跑啊，它就会守在这里，真的是很好的一只狗啊，对我是不离不弃的啊，这小家伙。你看这小家伙，我都不用绑它了，就在这里，它就一直守着我。有点冷啊，你回去先窝着吧，等下我煮好再拿给你啊。没事没事，等会啊，马上就有的吃了。有些网友还说叫我买点狗粮给这只狗吃，其实大可不必啊。第一就是我拉着小黄车这么沉是吧？你买狗粮多少斤啊？又增加了一些重量，而且习惯了狗粮，怕以后又不会吃一些其他东西。跟着我的话是吧？平时我吃什么它也吃什么，这样子是最好的。其实没那么的讲究的，农村的土狗不都是这么过来的吗？都是家里面有什么吃什么是吧？只要能养活就行了。最起码比在以前在外面流浪居无定所啊，三餐不定的时候强的实在太多了是吧？还挺香的。小家伙就认定我了，他也不会跑。下午这么大风，你怎么不跑啊？你不怕冷啊？那么大风，它一直窝在那个窝里面，就守在这里边了。至于刚才我已经先给了一根这个火腿肠，它填肚子了，等下再拌在那个面里面吃。等会儿啊，等下我用这个盒子给它装，吃热食。
有些网友说，已经开始有人在讨论这个狗的事情，叫我回养，等一下怕到后面养不好会被人骂，被人说怎么样。又有些人说叫我好好养这只狗，好好对这只狗。其实根本不用在意别人怎么说怎么想，是吧？做好自己就行了。这个世界上说什么都有，你不可能每个人都去听，是吧？顺其自然是最好的。总之，我可以跟那些喜欢这只狗的人来说，只要有我一口饭吃，就绝对不会让它饿着肚子。你看农村那些狗不都是这么过来的吗？哪有那么多重讲究嘛？以前我也说过，我从来不会想过花钱去买只狗来养啊。但是这只流浪狗它不同啊，它真的是很懂事的，很通人性。我觉得它对它好一点点，它就一直跟着我死心塌地的。所以说，如果我再不收养它的话，我觉得很于心不忍了，我就决定把它收养下来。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说不定到了冬天，它扛不过去，在外面流浪，是吧？这么冷的天。先不说吃，先说这个冷的问题。不是缘分的话，根本没想过有一天自己会养上一只狗。既然缘分到了，就要珍惜这个缘分吧。总是狗子的叫也不太好啊。今天决定给它取个名字吧，也结合了一些网友的说法。但我最终还是确定了一个名字了。本来说叫10里的网友也有说了，因为他追了我10公里，但是它是只母狗来的，这个10里对它不太对称。这个名字怎样能让它这个名字听起来又有点女孩子气，但是又不失霸气？后面想了一下，大家也说它4个蹄子是吧？是白色的，4蹄踏雪。所以我最终就决定啊，以后它就叫踏雪了。踏雪这名字听起来有点女孩子气，又不失霸气，是吧？踏雪无痕嘛。看它在我视频当中啊，那种飞奔的那种飞腾的那种感觉，太合适了。以后呢就叫踏雪了。对了，也在这里感谢一下好心网友啊，说给我寄一些什么驱虫药啊，我在网上已经买了，不用担心的。到时候到了给它驱虫啊，内外的要驱虫啊。捏碎了再泡，方便吃一点。它再怎么饿，它也乖乖的等着，很乖这狗。它吃完这么多，应该也饱了的。来吃饭了，踏雪，吃吧。小踏雪。看它吃的多香。谁呀？天来嘛，找你找几天了？你找我？嗯，叫你，我从对面
到专辑那儿找你了。不是吧？你是修车的，是不是？我修车的。我看你手这么油，应该是。这是红柳沟的修的，走。网友过来了，他是修车的，他说。我上来一下。他找我的时候。专门来找我不是吧？专门来找你的，我给你发那个，在那个评论，我说你到地面了，给我说一声。昨天不是刮大风吗？这几天的刮风我没走。真的不用客气，我不是开玩笑的。你走，饭今天你必须吃。你还在做事是不是？我看你手挺油的。活干完了，我朋友在这儿开的修理厂，我从地面专门过来取螺丝的。不是，我真的。你把衣服穿着，咱吃点饭。真的不用。就在旁边这儿，饭一吃，走。大哥修车了，他说。走。在红柳沟这里找到我。走。你怎么看到我的啊？我问朋友来了，看你这有个小黄色。那里修车是你是吧？不是，我在那边呢。在那边的是吧？那边修车的。我来个取螺丝，我说你接这种小车的，看你视频了，你从国道这过来。难以推脱，我看你都在忙了，真的不用的，我觉得。忙完了，干完了是吧？把你那个。这狗我还是绑一下吧，拴在这里就好。就说一天你走这些国道，你要小心一点。车多。这个国道车多，对。因为我们这一块败桃挂特别多，是你发的在那个你那自行车下面那个支架断了，我还给你评论，我说你来我们对面来，哪个支架？哦，就你那个支架嘛。我原来你是修车的，看这个方便啊，是。专门是取螺丝、焊接。对。盛情难却，大哥，请去吃个饭。我是你的粉丝嘛。粉丝个面子，就吃点饭。啊，好吧，你这么说了，我也不好推脱。我铺了个双条流台。好了，这小狗仔在这里等着啊，走吧。不用去哪里吃吧？对啊，这里也有是吧？走。他问我看没看到你从我们路口过去，我说正好在这儿。你眼力好，看到我车。正好在这儿停着呢。走。那个开着吧。行啊，行。走。客气了。真的，你先。那么客气。你想吃啥给他点？你点，你快点。我不知道是什么。他对面的突破一下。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。过来吃点饭。我真不知道是什么。你看，真的不知道是什么。你想吃啥就点，没事，推荐了咱们。我一天给你留言，我说你到定边炒锅请你吃顿饭噻，没想到是你跟国道这儿。信息多看不到，有时候看不到。不少。转过来照。信息太多。今天我路过跟这个头皮来取螺丝来了。那是铁杆护士。铁杆护士。有个油菜有啊，应该啊，清炒油菜什么的应该。那个有啥吃？素菜也炒一个嘛是。行。对。油菜有啊？没。油菜没有啊？没有。油菜叫香菇油菜，油梅菜这个。你给他这么个，来上一份排烩菜。再来个水煮肉片。我昨天早晨给我们老二我说拿到专辑给你送点吃的，你因为舅舅你说你在专。我在专井站那边过来的。最后是我估计是我去了没有碰见你，我估计我说你。因为我视频的是前一天的嘛。前天的。对。我估计我说你，我说快算了吧。如果昨天不刮风的话，你今天也看不到我。你就走远了。走远了。对。这一天走30公里呢。最起码也要。哇，修车，哎呦！我是专门就是给咱们车上面叫取螺丝。就是那个焊。主要是各种疑难杂症。他给我螺丝取不下来，我。你是在这个红柳沟这里的？对。开修理厂的。我还以为边上这个是你的呢。不是。他修小车，是修大车。谢谢这两位大哥，今天这两位大哥，谢谢他们。这个米饭里面还渣的这种。这是就是那个玉米是吧？是玉米碎啊。玉米碎。对。来啊，谢谢。我有。行，不用客气的。有馒头要不要？不要，我不要。对啊，你们吃面食的，这吃面食是吧？不，就你吃花卷吧，给你再上花卷。我不用吃馒头。不用。哎，这点。你出街在哪过？你走到哪过到哪？这妈再说吧，要打上回去的话，那没事。好那么多菜，感谢大哥款待啊，感谢。
你们吃得惯米饭吗？吃惯。我们这米饭、白面都吃得惯是吧？都吃得惯。你叫我吃面，我也可以吃，是吧？没有说是吧？路想随俗嘛。啊，对。你想吃啥，到哪都一样。是。太多了，吃不完就打包。没事。我这一吃饭那米饭不是狗味。狗也要吃点。看到你这么热情，我他妈刚好回去。我好见，见了，见。啊，行，来，握一手，慢点啊。有缘分再见吧啊！行，大哥，我走了啊，谢谢你们啊。那我就在那红绿灯那块。啊，行，那谢谢你们了啊。你先慢点啊。那你们慢点啊。看谁？小家伙，打包回来了。啊，给他喂一点。点了很多的菜，大哥很客气。点了他们也不怎么吃啊，留了好多给我吃，我也吃不完啊。坐好，等一下哈。好了，吃吧。啊，吃吧。换了套衣服，准备出发了。今天能走多远就算多远吧。非常感谢这2位定边县的朋友啊，盛情难却啊，说粉丝过来请吃饭要给个面子，搞得我都没话反驳了。晚上我也不用再做饭了，随便热点，还剩挺多菜的。请我吃饭还要给我买这个红牛，你看，把这些垃圾收拾下，走人了。还在那边啃骨头，他。那你是要骨头还是要我？怎么不去啃你的骨头了啊？啊，去啃骨头啊！看到我走，他也走了。那边远处看到有山了，也就意味着又有上坡了。哇，这一锅装满了。我昨天晚上就是在这个地方过夜的，这里是属于陕西跟宁夏的交界线，我正好就在这个交界线上面露营。昨天那位好心大哥，那2位朋友啊，请我吃过饭之后呢，他们点的太多了，吃不完，然后打包了些，晚上我就热点那个剩饭剩菜了，就吃了一餐了，也不用自己做饭，非常感谢他们啊。
昨天也是吃过饭之后一路上来，找到这个地方露营，然后剪了下视频，因为我昨天视频没剪出来嘛，剪了视频之后有点晚了就没走啊。今天我也不打算走了，因为在网上买了装狗那个屋啊，就是狗晚上冷嘛，在外面那个纸箱大家知道是吧？盖着那个薄薄的毯子。现在北方这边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在网上买了那个装狗的那个小屋子啊，但是它迟迟没有发货，都延迟了1天了。如果说我提前出发的话，到时候你也走不了多远，要在那里等，所以我索性现在有这个好位置，在这里等着看吧。因为天气预报显示过2天有雨啊，要降温了，那狗子在外面可能会被冻傻，真的太冷了。大雪在玩蚂蚱，逮到了一只蚂蚱。这东西可以吃了，好像。你不会真吃吧？啊？不要什么都咬，吐了，吐。晚上冷啊，把这个装给他。现在那个东西没到啊，只能先睡了这个。所以说这也不是办法，必须要等到那个快递。来，进去吧啊，在那里抖抖抖。我出去是吧？看看能不能买点什么东西。大雪在这里睡觉了，我出去的话还是要把它绑上，不然等一下怕它跟着出去乱跑就不见了。来这个餐厅这里打包一条烤鱼啊，现杀的草鱼，78块钱一份，打包回去烧着吃吧。这个地方太偏了，买不到菜。然后在路边看到有餐馆了，总共花了80块钱，打包了一份那个烤鱼啊，加上米饭了一起。还另外叫他帮我煮了一下那个鱼头还有鱼排的位置啊，这是没有小吃的地方啊。然后开水煮一下，煮淡了，没有那个辣味了，拌在那个饭里面，等下拿给这个踏雪吃啊。不过我吃那个也是叫他放微辣的，也没什么辣椒。然后拿回来这样子用这个柴火烧着吃，太冷了，这样暖和一点。插上。这一份还挺大的，你看，加上一盒米饭啊。这鱼应该有个2-3斤吧，现杀的。哇，这一锅装满了。
这一份是另外装给踏雪吃的，煮过了，基本上是没辣味，也淡了很多。鱼头、鱼排的都是好部位啊。起来吧。主要是这个没有小刺，那随便怎么吃都可以。对了，再跟大家说个事啊，有些朋友说我遇到这只狗之后流量就变高了，其实你们都说错了，恰恰相反，从遇到那只狗开始，我的流量就下滑了，这里是有数据的。看刚遇到那狗的时候，57.6万的这个播放量，这个132万稍微高一点点，这个74.9万都没有我之前的任何一个高，200多万、100几十万、100几十万的都是有数据的，点赞量是可以点开来看的。只是说遇到狗之后的讨论高了，评论多了，就这样子而已，收益并没有之前的高啊。但是我并不会因为就是说养了这只狗之后影响了这个流量，我就会抛弃它，是吧？放弃它。既然是缘分，我就会好好的把它养着，这是我想说的。在这个平台做的应该都知道，只有自己才能看得到这个播放量，是吧？这些都是真实的数据了。哇，好大一锅，这配菜还不少，都是千张豆芽、土豆。还有这花生，这鱼挺大条的，吃不完可以分2餐吃。哇，这大水吃的很香啊！那店应该是新开张的，这个是他送给我的。哇，好暖和。这边的路太偏了，那个商店竟然那个鸡蛋都没得卖。其实也没多辣，这个就微辣。这不就变成了柴火鱼了？是鱼尾巴。要活鱼吃起来就是好吃。我就看了它宰的。这快递我还是服了他，居然那么久才发货。我看了好久才看中这个，又能防雨又能防冻，而且它还有那个小门帘的，下雨刮风都不怕。就是发货的太晚了。如果是昨天已经发货了的话，我今天肯定得走了。到时候到了那边刚好可以拿到那个快递，因为到时候要下雨啊。你就算改地址也没用了，你赶不上那个时间，
改地址到时候下了雨了，你还没到那个地方也拿不到。所以等一下看一下的发货了没有，发货了的话，明天我就可以走了。不发货的话，还得在这里待着。有时候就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到时候天气又冷了，又下着雨，你想想这狗在外面待得住啊？待不住。啊，暖和。尝一下的这是什么？红苹果。小时候就喜欢喝那种什么冬瓜茶，也是这样子包装。那是童年的记忆啊，童年的味道。喝起来有点像那个天地1号。吃着饭还能烤火，多舒服！要踏水把那个鱼头叼到那边去啃。有些朋友说为什么不搞个凳子坐？凳子有啊，坐小黄车这里也方便，但是有时候经常在外面踩自行车。你是想蹲一蹲，对吧？一天到晚坐在那个坐垫上面踩着，蹲一蹲反而还舒服一点。因为这只狗的事也耽误了我不少的时间，其实。既然养就要把它照顾好嘛，是吧？不要让它冻着了，我就担心到时候冻着了，把它冻坏了就麻烦了。先把它的事解决好先吧，再走。要么不养，要养就要把它养好。回来了，吃啊！这鱼泡。